好，我是宁官，健康好生活有 YouTube 的官方频道咯，大家记得要赶快按订阅哦。那这一个钱医师也要分享哦，适量的花生哦，也是哦有助肠胃道的健康。对，的确哦，因为像最近我就有一个病患哦，他本身就有点肠燥症，他平常控制的还不错，可是他来找我就医的时候是说他最近胀气很严重。那我就问他说，你最近吃食物有没有什么改变？他说有，他最近坚果吃的比较多。我说为什么？因为他说他的心脏科医师告诉他说，你心脏不太好，血压高，你要多吃坚果。因为我们都知道坚果有一些丰富的营养啦，譬如说它的钾离子高、镁离子高。不饱和脂肪酸也高，它适合控制我们的血脂肪啊，然后可以预防高血压。那是好的食物没有错，可是它吃了之后，它有一个问题来了，就是它很容易胀气。像我们的这些核桃啊、开心果，它是属于容易胀气的食物。我发现在临床上会遇到很多人都只要多吃一些这种坚果呢，它就很容易胀气，很容易就是一直要排气。那他说他有一点无解，然后我就说其实不会无解，其实我可以推荐你吃花生，因为花生是在我们坚果里面呢比较不会胀气的食物，它是比较安全的食物，而且呢，花生它除了它有一些坚果的营养成分之外呢，它还有多一个成分叫白藜芦醇。那白藜芦醇呢，长期使用在研究做出来是说，如果你每天吃花生的话，它会增加我们肠道菌，有些好菌会增加。好菌，譬如说一些凯氏乳杆菌或者是鼠李乳杆菌，这个它的细菌会增加，这些好菌增加的时候，它的肠燥症反而可以改善，可以减少我们胀气。那因为我们知道我们的肠燥症呢，它发生的原因可能跟压力有关。那比如跟我们肠道的菌相有关，那所以你吃一些花生呢，就有点像是吃我们的益生元，可以让我们的肠道保持比较多的好菌，它就是可以缓解我们这些肠道症啊、腹胀的一些症状。那反而就是你可以取代一些部分的坚果，因为我们大部分我们买的综合坚果就少了花生这一样，那可以加进去取代一下。那一般大家是担心，就是说你的热量摄取过高啦。那现在我们的国人的建议是说，你平天就吃1匙的坚果类的食物，1匙的话你换算起来大概10克左右的花生，那花生有大颗有小颗，有的大概0.5克，有的大概1克，所以大概是10颗到20颗左右，就不要超量，大家热量就不会太高。那这个钱医师也要分享哦，这个你也遇过小朋友吃花生过敏啊？对，这个是也没想到，也是呼应陈医师的案例啊，就是我也提供一个案例是这样，他是一个胸腔科医师，他是70多岁，是我们蛮资深的胸腔科医师，他实际上已经要退休了，然后他就到美国去看他的外孙，他外孙那时候一个家庭的聚餐，然后那个外孙呢，年纪大概7岁左右，那其实那是在他们家的一些草坪上面，大家在聚餐，还蛮开心的一个状况。可是那个小朋友呢，突然呢，大家聚会到一半的时候，突然有点呼吸急促，然后一直猛烈的咳嗽。那猛烈咳嗽之后，大家就是不晓得他发生什么事，就直觉就觉得他应该是呛到了。然后他是医生嘛，前往去看他，他们就说他是不是呛到，是不是要赶快做个什么哈姆立克法把他咳出来？后来发现他观察了一下，其实不是呛到，他是发现他是变成他一点呼吸的声音有个哮喘声，就是说像一个黑咕的声音。然后呢，他就觉得他的脸色苍白啊，手脚冰冷，他直觉判断他就是一个过敏性的休克，或者是一个食物的过敏。他打电话请救护车来了之后呢，他就跟他表明身份，说他是胸腔科医师，有这个救护急诊的一些经验，然后告诉他说这个是过敏，你马上跟他打肾上腺素。听了他的解释，他也同意就马上帮他打了之后马上就恢复正常的呼吸，他们等于是救他一命这样子。那时候大家回想起来就说奇怪，他这个好像不是应该会有过敏的现象呢？结果原来他女婿是外国人，他这可能是混血儿，他就不晓得，因为后来因为他自己的爸爸他自己小时候也会对花生过敏，所以他小时候从来就不吃花生，长大之后也注意不要吃花生。他没想到之后他的小孩呢，可能还是遗传到他，所以在餐会上不小心吃到花生的东西呢，就产生这么严重的过敏。那这个钱医师要提醒大家，台湾其实真的这个天候比较偏向潮湿，对，所以食材保存如果不当，如果有发霉的话这个确实滋生黄曲毒素的风险很高。那不止花生啊，其实像五谷杂粮啊，像即使是咖啡豆，咖啡豆都有可能发霉只是咖啡豆颜色比较深，有些人看不出那个发霉那黄曲毒素刚刚这个医生提及它不但是你煮沸100度，你没有办法把它消除，事实上它经年累月对肝脏的伤害可能会不可逆。
对，我们家提到一些黄曲毒素对健康的危害，主要就是它跟肝癌有相关性，它等于是肝癌一个致病原因啊。那因为像肝癌，通常大家觉得说好像比较没有什么症状。那我来分享一个案例哦，他是一个60多岁的男性病患，他本身有脂肪肝，他是有一天觉得他的腰痛，右侧的腰偏向后面的地方腰痛，他就觉得闷闷的痛，持续大概1周左右，他觉得不太舒服，他就去就医，因为他直觉想这个地方大概是肾脏，可能是肾结石。后来他去就医，找了泌尿科看，泌尿科帮他验尿发现正常，另外帮他照个 X 光，没有看到什么结石，他就告诉他说，这个好像不是肾脏，而且听你的描述又不是剧痛，一般我们肾结石非常剧痛，他是有点闷痛，他就建议他拉胃肠科医师来看，那我们就是帮他做一个超音波检查，真的在肝脏的靠近肾脏，因为我们肾脏其实比较后方，那他真的靠近肾脏的地方呢，有个6公分的肿瘤是肝癌，那因为肝癌呢，如果这长在肝脏里面的时候，其实就不会触碰到神经，其实没有感觉，可是如果靠近比较表面，或者是有点突出去的时候，或者是比较靠近别的器官，那它还是会诱发一些疼痛的感觉，内脏还是会觉得不太舒服，所以它这个闷痛就是因为这个它肝癌产生的。那我们就问他啦，他平常是没有喝酒的习惯啊，本身也没有 B 型肝跟 C 型肝炎，那他只有脂肪肝。那下一个我们常常最会问的就是你会不会常常吃花生，会喜欢吃一些或者是花生的制品啊？他就说他花生他从小就喜欢吃，而且他还喜欢吃花生糖。这个是大概是最 NG 的问题，因为就是说，其实如果我们是新鲜的花生，其实还算安全。对啊，所以我们必须要强调，就是说花生本身是无辜的，它本身是正常的食物，不是说每个花生都带有黄曲毒素，这是不对的。花生种植出来，它其实上是没有毒素的，那是因为我们保存太久，就放太久，它有时候像桶子装啦，或者放在一个没有密封真空的环境下，它是受潮之后，它才产生黄曲毒素，而且不是只有花生哦，其他像玉米也会，或者一些玉米脆片。其实你要是注意看，像我常常会去浏览一些我们的网站，然后去看看最近有抽验到哪些食品会有黄曲毒素。最常见的当然有时候是玉米脆片，还有包装的就零食，有些从国外进口的一些玉米脆片里面就有黄曲毒素，或者是花生粉。好，因为花生粉通常不太会怎么样密封嘛，所以有时候你做挂包啦，或者是去火锅店啊，它会有一桶放在那边，其实你不晓得它放多久，所以就建议大家就是，外面的市售的一些花生粉，你不太确定，你就还是不要吃，除非你自己处理过的。那所以我就告诉他，就说其实大概就是跟你常吃花生，或者尤其是花生的，比如像花生酥或者是一些花生糖，那这个里面的花生可能就真的是放的比较久，那产生黄曲毒素的几率就比较高了。